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陶子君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了一款新的房车。这房车呢，猛一看啊，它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是什么问题呢？它内部的高度啊，连司机王师傅都不能站直。这款车呢，其实啊带有12伏直流4柱电动升降缸。那么说人话呢，就是它可以啊电动开启，开启以后呢，高度达到1.96米啊。我现在给你们升一下，就是按这个按钮就可以直接操作了。开启以后是不是感觉痛快多了？我现在站在后方一个台阶上啊，头部空间呢还非常的有富裕。刚才开启的瞬间啊，我要吐槽一下啊，它噪音有点大。整个开启的过程呢，大概需要持续在1分钟左右吧，可以完全升起。之前呢，一直有车友啊吐槽这个车内采用的这个灰色的这种呢布有点丑，所以呢，我觉得新款特意增加了这个水墨画啊。至于到底好不好看呢，是一个仁者见仁的问题。不过看起来整个就是亮堂了很多。这款车呢，现在我在车厢内部啊，它是一个呢新款的4座的车型，除了驾驶室坐2个人以外呢，后方啊也可以坐2名乘客。那么驾驶室呢和后车厢啊还是连通的。我个人呢还是比较喜欢这种4座的设计啊，因为毕竟车内空间有限，坐6个人的话呢恐怕会有些拥挤了。驾驶室上方这里呢是一张啊额头床，它的尺寸呢是1.9米乘以1.3米。不过这个床呢它没有梯子啊，跟我们私营房车不太一样，可以踩着前方这个小柜子这样踩上来，但是不知道这个承重怎么样，我给大家试一下。哎，可以这么踩上来，然后呢，就翻到床上还是有些费劲的，因为这有一个挡板啊。我觉得是不是它为了防止有些东西掉下来，所以这儿大概空了一块，有这么高的一个距离。如果你要太使劲进来的话呢，可能会有点硌屁股。下方这里呢是一个13寸的触屏电视啊，比较小，同时呢还搭配了这个先锋音响啊，还是这个品牌的音响啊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位置呢它是一个电池电量的显示表啊。旁边这个位置呢，它是一个水箱水位的显示表。睡觉的时候呢，把这个帘子拉上就行了。但是我觉得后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换一下这个帘子的颜色。这个颜色好像有点太素净。头顶这里呢配有啊一个天窗，可以使屋内啊有一个更好的采光。这个天窗呢是可以完全打开的，同时呢下方这里啊还带有这个纱帘和遮挡帘啊，这样的话阳光太刺眼也可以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。那么这个车呢，它升级以后啊，两侧都是有这种可以放置物品的地方的啊。当然了，升级以后呢，只能是驻车的时候放东西了啊，我们开启过程中是不可以的。而且呢，还增加了这种灯带，可能是想在一定程度上提升这个车辆内部的这个颜值啊。这款车辆内部呢，它带有的是2000瓦的逆变器以及400安时的磷酸铁锂电池。那么呢，还可以升级为3000瓦和800安时的锂电池。同时呢，顶部还配有200瓦的太阳能板，当然最高呢也可以升级成500瓦的。我个人还是建议啊，使用3000瓦逆变器，因为呢车里仅电磁炉就有800瓦啊，你不能同时打开多个电器了，这样就比较麻烦。水路系统呢，它带有啊85升加25升，总共110升的净水箱，以及40升的灰水箱和40升的黑水箱供大家使用。会客区这里呢，采用的呀是乘用车级别的座椅，它的靠背角度呢是可以调节的，这样的话舒适性是比较高的，可以根据自身的情况来进行调节啊。那么我们在行车过程中呢，也是可以乘坐的。同时呢，旁边这里呢还配有外推窗，不过在行车的时候呢，外推窗是不能开启的，大家需要注意一下。厨房这个位置呢，配备比较常见的就是这个洗手盆，还有电磁炉，以及一个49升的冰箱。但是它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比较低啊。如果是我这种身高呢，站在这里操作的话呢，我觉得需要弯着腰，然后必须得坐在这里，这样操作可能才比较便利。然后这里还配有一个12伏的空调啊，可以供我们这个夏季的时候使用。冬季的时候呢，配有的是燃油暖风机以及呢燃油热水器啊，可以呢使用暖风，哎，同时呢可以使用热水啦。在我旁边这个位置呢，它是一个小小的衣柜啊，里面带有挂衣钩，如果是大衣的话，挂2到3件啊；如果是夏天薄衣服，可以多放几件。那我现在坐的呢，就是这个车的一个主卧的休息的床铺了。那么这个床的尺寸呢，最长处呢可以达到1.75米，然后它的宽度呢是93公分，里侧呢还稍微再短一些啊。我觉得呢，后期可以把这个座椅改成整个靠背可以放倒，这样的话我们在睡觉的时候还可以把这个床铺
部延长出来一块，这样就根据你使用车人的这个身高需求来决定就可以了。车尾这里呢还配备有这种小的置物柜，可以呢放一些比较小件的衣物啊。但是我觉得就这个窟窿眼儿，可能塞2双袜子还行。你要放点什么电脑 iPad 是放不进去的，不过可以放到这个置物架上。而且后方这里呢也带有这个220伏的电源插座以及那个 USB 插口。顶部这里呢还配备一个灯光啊，它的开关在这个位置。而且呢特别有意思是，这个开关旁边还配有这个电源接口啊。嗨，我现在在卫生间内部啊，我觉得这个卫生间应该属于这种半开放式，因为上方呢它完全是这种布帘进行遮挡的，是这样的。所以说呢，开房车出去玩一定要和自己家人一起玩啊，要不然会很尴尬。在卫生间，卫生间呢它这个洗漱的空间不是很大，但是它有专门的这个淋浴喷头。下方这里呢还配有赛特福德的一个旋转式的马桶，腿部空间呢其实也是够用的。不过如果要洗澡的话，我觉得你要是坐着这么着冲头也还可以。现在呢车外在刮风，因为这2天北京是风沙天啊，正好把它打开以后呢，感觉它这个材质还是比较抗风的。那么这个感觉是这种棉质的材质啊，可以给大家打开看一下，比较厚实，可能加了一层棉在里边。而且呢现在虽然温度不高，但是车里呢还是比较暖和的，因为有阳光在。也就是说这个温度大概在这个10度左右的情况下，我们这个开房车出去玩，像这种升顶的房车也是还可以扛得住的。我们来车身外面看一下啊，它就是一个510皮卡底盘打造的一个呢房车了。但是平常在我们行驶过程中，车顶是降下来的一个状态啊，现在我们是升高的一个状态。它整个车辆长度呢是5.97米，宽度呢是2.05米，高度呢是2.25米，是指这个降下来以后的高度啊。这款车呢它是一个国6底盘的车型啊，同时呢还是带有4驱功能。现在10排车型呢还换装了这种AT 胎，这样的话可以更好的通过一些呢比较复杂的路况，比如说现在这种石子路啊，就完全没有问题。车顶这里呢还是一个3米的遮阳棚啊，通过这个遮阳棚的摇杆就可以把它开启了。后方这里呢可以在车外炒菜啊，这里呢还是一个抽拉式的燃油灶啊，直接可以从油箱取油就能炒菜了。现在车呢大多都使用这种燃油灶，不用自己带气罐，还是比较方便的。车尾这里呢带有倒车影像以及倒车雷达，同时呢可以加装一个拖车钩啊。我们后方呢还可以带一个小拖挂或者小摩托出去玩。这个位置呢其实是一个储物箱啊，你别看开口小，我刚才打开吓一跳，这里头特别大，这是空间，你不能放特别宽大的一个行李箱，因为呢这个开口比较小，不过内部还是不错的。前方这里呢就是市电插口了，插上220伏市电，车内就可以随便用电了。这是一款柴油车，它带一个76升的油箱，同时呢尿素也在这个位置进行加装。驾驶室看起来呢还是和我们常见这种房车不太一样啊，有点小轿车的感觉了。这款车呢采用的是 1.9T 的510的柴油发动机，匹配的是6AT 的手自一体的变速箱，最大功率呢是122千瓦，最大扭矩可以达到360牛米。同时呢还配有分时4驱功能啊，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呢进行调节。它还配有多功能方向盘、导航、GPS，还可以实现呢手机互联等等功能。同时呢带有这个自动恒温空调。那么在驾驶安全方面呢，这款车呢主副驾驶都配有安全气囊，而且呢车辆还带有定速巡航、ABS 加 EBD、车身稳定控制 ESC 以及刹车辅助系统。这个底盘呢其实是合资底盘啊，至于呢到底开的怎么样，我说呢你们可能不相信，还是建议大家自己亲自试一试。反正呢我对这个车的底盘呢是提出好评的。最关键的信息这款车的价格是42.8万元，基本上是一款呢3到4人使用的车型了。个人感觉呢它驾驶感受还是非常好的啊。刚才王师傅开过来的时候，一上车就对它的这个驾驶感受提到了好评啊。而且呢我自己之前开过这个 3.0T 的这个车，感觉也是不错的。那么就给大家说到这儿吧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